小欧，你看，要去领情人节礼物的。我看，我来数。不可能。不可能，要去拿去给老板。我来数钱，我们来数钱，我来算，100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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0应该不可能用到那么多。来，各位，不可能，不要相信他，不要相信他，听你买的，不要相信他。嗨，我是蔡海佳，我是玲玲，我是玲玲，我是小黑子，冬天版的小黑子，他冬季恋歌谣，妈妈配乐。欢迎来到玲玲看上去，刚才差点离开主题了。好，那我们今天上，因为之前是情人节啊，爸爸的情人节礼物好几天才来，好，应该是假的。爸爸是会让我一颗一颗尖叫，对，一颗。除了苦巧克力和角落生物以外，其他我都不会。一颗一颗角落生物，或者是哟，这是这样子。你能猜这是什么？巧克力或者是露天拍卖哦，一万多块嘞！哇，对，所以爸爸森林家族吧，所以爸爸只剩那个，或者是一千而已。角落生物，你看看也知道吧，根本就不是我们的情人节礼物。点一下打开，你们会尖叫的。勾破吧。你怎么知道？我不可能买那么贵的东西啊！来来，啊、哦，姐姐你把我拉走，都没动静。我再拉了。啊！谢谢姐姐。拔河，够了，拔河。GoPro 吧。这个是，好，这个是GoPro 吧，好，GoPro 吧，防守阵，好，那我们开箱，没有很嗨吗？还好，因为是角落生物我才嗨，好，那我叫老板退货。我们已经把这个拉起来了，那这里把它，哇，多层GoPro贴纸可以送我们，这是GoPro的贴纸，有两张。它这次的电池不一样哎，它这次的电池下面是蓝色的，然后还有刻GoPro的字。GoPro怕占用的。所以我们又要买新电池。我都没去，就是GoPro，每次买GoPro都会附这种贴纸，是GoPro的。那我们要想看怎么把这个GoPro把拿出来。嘿，哦，有了，哦，掉，啊，有了，上次研究很久。好，这个呢，它就是GoPro吧。这个GoPro吧呢，这个GoPro吧它有透风口。那这是麦克风。好，这个是麦克，它一样有个 GoPro 的图案，可是它这是立体的，它镜头也跟 GoPro 其实有点不一样，它这个是比较圆的，然后那么这个是比较正正方方。好，可我转会花费很多时间的。哇，有这些可以撕下来。两脚贴贴，然后呢，这就是GoPro吧，它一样跟GoPro一样可以这样。这里也还有一个，啊，它这个呢，它旁边还有这软软的，可以防摔。然后这里，它要是你只要一个GoPro小头，把这个往外推，它就可以变平的了。
不要碰它，这个拔不起来。它旁边有个凹槽，可以让你设计良好。指甲尖的人可能才能。指甲尖呢？是圆的。它这个跟勾破器一样，有个代表八，然后你们的是七，勾破器就是七，这个代表八，勾破八。然后呢，这里一样有个电源，它这样装电池要怎么装？哦，这里，它这个呢装电池要从这里，我看一下，我研究了。那这个是它的录影按键，然后呢，这个是它的电源开关。再来电池的话，它要从这里，这里要先把叭开，然后呢，这把拿起来。然后呢，这个呢，它是可以这样子，装电池，可以装电池，应该可以装电池吧？好了，这样子的，哦，记忆卡，这样子，它这也可以拆下来。这里还有个软垫，垫垫，垫垫。哦，哔哔哔！哇，画质好好，有吗？有漏到吗？它这个比勾破器画质还好。你们来，这是你们的画质啊，这是 GoPro 八的画质。我有了，它有个瓜牛是要怎样？我发现好清澈哦。我想要哪？怎么好清澈？喂，好清。就它萤幕画面比较好，对不对？怎么有个瓜牛啊？瓜牛是什么？瓜牛这个是缩时摄影，慢动作。你按下去，画面按下去，它在边显示。它这个一样是那个录影、拍照和缩时摄影。然后它只是图案变不一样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订阅我哦。每天晚上6点都会出新影片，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，拜拜。